掀开经文，第27面第三行，我们从这一段看起啊。佛有无量诸水神，所谓普行云创诸水神，海潮云音诸水神，妙色轮机诸水神，善巧玄浮诸水神，力垢相继诸水神，佛巧光阴诸水神，知足自在诸水神。昨天讲到这个地方，每一尊菩萨德号里面表发的意趣，就是我们菩萨的学处。换一句话说，学些什么，要知道就在这些地方学习。今天我们从第八尊看起，净习善因诸水神。这个德号里面的意思啊，很容易体会。净是清净，喜是欢喜，善因里面的意思很广，也很深。因是因身，当然言语也包括在其中。善因的因，一定是帮助别人断恶修善。这一类的因身都称之为善因。可是这个善有很多的标准，不但是佛法里面设的这个标准很多，世法里头也不少，世间法里头也很多。那么这些我们必须都要理解的。然后我们才不至于把它搞错了。实在讲，这个善与恶了很难辨别。了凡四训里面就讲得很多。譬如他说的这个现前呢，你看到是善你得到很多好处，得到很多利益，可是再过几年呢，那个后果就不善了。那么这种善呢，不是善。有些善事在这一生当中啊，看起来是很善很好，如果看看来世来生呢，就不善了，他到恶道里面去了。那么由此可知，世出世间圣人所说的善，不是在眼前，眼前不善，可是后果很善，这是善法了。
凡夫眼光短浅，只看到眼前，不知道往后，只看到今天呢，不晓得明天。这些原因都是佛在经论上一再所说的愚痴。这个问题非常非常严重，如何能够化愚痴为智慧？这是世出世间第一等大事啊！谁知道这个事情？谁重视这个事情？谁又认真努力不惜地在从事这种工作呢？唯有诸佛菩萨，他知道，他明了啊。其次才是世间这些大圣大贤。中国人习惯上称呼的古圣先贤，他们明白，所以这个世间最重要的一桩事情，破迷开悟啊，这是大善。如果他迷惑颠倒，心不觉悟，再大的福善啊，大福大善，往往后果都不好啊。也就是用的善心呢，做错事情。用了好心呢，结果做的是害众生的事情，这就是没有智慧啊。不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啊，不懂得业因果报的知识，所以才造成许许多多的灾祸。智慧从什么地方生起来？从清净心里面生起来。清净心就是禅定啊。佛法的修学，无论是大乘、小乘、显教、密教、宗门教下了，无不是以禅定为枢纽。佛法的教学是智慧，智慧一定要从定中得来。所以戒定慧称为三无漏学，一切诸佛如来教化众生教的是什么？就这三个字，戒定慧而已。戒是手段，不是目的，是最初方便。应戒得定，戒就是守法了。这个意思，诸位一定要明了啊！你能守法，你能守规矩，你心就清净了。清净心
就是禅定啊。清净其心起作用，就是智慧。智慧现前，才得法喜。如果你要问，智慧是什么样子？智慧就是法喜，法喜充满了，他这个智慧呀，已经开始往外透露了，你才生欢喜心啊。这个欢喜不是从外头五欲六尘刺激的，不是啊，不是从外面来的，是从自信里面像泉水，它自己涌现出来的。世间人所谓的乐，都是五欲六尘的刺激，外来的，那个不是真乐，那个乐在佛法里面叫坏苦，乐是坏苦啊，不是真的，法喜是真乐，禅悦那是真乐，对于宇宙人生的真相，逐渐逐渐的明了，逐渐逐渐的其如。真正能生欢喜心啊。那么诸位同修在这个念佛堂念佛啊，得法喜的人不少啊，这就是诸位修学的成就。你在这个地方功不唐捐啊，那么由此可知，道场对于我们修行的重要性。不是在道场，你的功夫很难得力。这个得力就是得清净心，得法喜，你很不容易得到。为什么呢？身心不安，道场给你做增上缘，让你身心安稳，让你一切放下。特别是从外地到新加坡来念佛的，专门来念一个星期佛，念一个月佛。你到这个地方来，身心世界真的一切放下了。你在自己地方念佛，距离你的家很近啊，你家里人会来找你，会来看你啊，常常会打电话来问候你啊，那都给你打闲岔了，搞得你身心都不安宁啊。所以你得不到法喜，走了远远的，电话号码也不要告诉他，他要来也不容易。所以这就是成就你的增上缘嘛。你到这个世界，什么一切都不要问，什么事情不闻不问，二六十中就是这一句佛号，你在这个里面收获多多啊，是你意想不到的呀。那么这个我都不必多说，你们自己有亲身的体验。所以确实这个惊喜你得到了，然后从这个里面就生出的善因了。如果你的疑因还不善，那么换一句话说，你的惊喜没得到。你要得到之后啊，
那你这个因一定是善啊。啊，善。对修学一定有正义，不善呢，对修学一定就有减损。这是我们要了解的。啊，刚才有几个同学来跟我说，啊，念佛堂念了几天了。有同学告诉他，你怎么越这几天越来越瘦了，啊，他第一听就害怕了，啊，这个不善的，啊，这个不善，啊，那什么样是善因呢？这里面有关怀，啊，还有勉励，哦，看你这几天是轻瘦了一些了，啊，你精神怎么样啊，体力怎么样啊？这是关怀啊！如果精神体力觉得很正常，啊，与以往啊没有两样，那这个轻瘦一点不要紧啊，没有关系啊。啊，那么这也是很正常的现象，啊，怎么说很正常现象？因为你生活方式在转变，啊，过去一天睡十几个小时，现在睡两三个小时，这很大的改变啊！啊，过去吃三餐、吃午餐，吃得很饱，啊，现在你也饮食很少。这都是很大的转变，尤其是过去吃肉食，现在在吃素了，这个转变就更大。我在初学佛的时候26岁，我学佛半年就吃常素了，啊，那么这一个转变，这个身体啊当然受影响，啊，人就瘦了很多，啊，而且颜色也不好看啊，面黄肌瘦啊。那我的长官朋友看到我都说我的有病啊，这个病很严重啊。可是我自己觉得这个体力啊精神呢跟过去没有两样啊，很好。那么大家都这么说了，好了，我就去检查检查，检查呢没病啊，那就更放心了啊。那么这样子过了好几年了，那么这对我呢，我一想的时候它对我好处就太大了，因为年轻工作很不容易离开呀，大家看我这个样子都像个病的样子，说都相信检查是没有了，但是看样子的时候这病很重啊，所以我就请长假不干了，就出家了，这个假就好请了，要不然肥肥胖胖的请不让你走的，这长官不会让你走的啊。所以这个没有关系，只要精神体力好啊，因为这是一个生活的改变啊，一定在身体上产生一些影响，这个影响是善的，不是恶的。那么这个瓶颈突破了，往后就正常。出家人里面轻瘦的
自古以来很多啊。啊，一般大概清寿啊，多半是长寿。啊，谚语里头有说嘛，说有钱难买老来寿啊。啊，就是年岁越大的时候，亲寿啊，这个是很难得的。那么今天中午，张福云送了一封信给我，啊，这是他们五号啊星期六举行广洽法师啊一个纪念堂的破土典礼，请我们同学们去洒净参加。那么送信来的是一位老居士，啊，他告诉我，他今年90多岁了，可是我看起来呀，他也不过是60、70岁的样子，啊，耳目聪明，啊，走路走得很快，也是很瘦，90多岁了，看不出来呀，啊，那一般人看的是。顶多是60几岁、70岁的样子。啊，我问他平常做什么功课？拜佛，他天天拜佛，拜佛很好。啊，没有妄想啊，所以健康长寿啊。啊，这是我们修行人好样子啊。心地清净，这个善因呢，一定增长人的道业。啊，主水神，水是滋润一切众生的，取这个意思。啊，这个净洗就是心水。心地清净，啊，最善的因缘，成就众生殊胜的道业。那么道业包括我们生活、衣食住行。点点滴滴相应全是道业。那么现在一般人对佛法了解的很少，尤其是大乘佛法，啊，总听说一个道就与我们自己生活不相关了，那就完全错了。啊，无上道啊，就是日常生活。下面一尊啊，第九尊普贤微光主水神，啊，普是清净平等心，这里面没有分别之处，啊，心遍十方三际。这是普啊，现是示现，威是威德，光是光明。啊，什么是威德光明？在本经里面，他这个意思是讲真实智慧，威德是真实智慧，光明是善巧方便，
唯有真实智慧善巧方便，才能够利益一切众生。十方无量无边的法界都能实现，这叫普现的。哪个地方众生有感，佛菩萨就现现了，就说法，就帮助他成就他，那么这个叫普现为光。诸佛菩萨如是，我们也要认真努力学习。普现，在我们先前来说，是愿望，我们要发愿。像通常讲的四弘誓愿，愿度众生，愿断烦恼，愿学法门，愿成佛道，要真有这个愿。有愿必须要有行来实践你的愿望，否则的话，你这个愿是空愿的，是不能兑现的。有愿一定要有行，愿跟行是离不开的，处处展现出自己的智慧，你才帮助别人呢解决疑难杂症。那么如果说是有人来问你，你没有办法解答，没有办法帮助他断疑生信，说实在说，你说你没有智慧，能说得过去，实在讲是你没有愿心。你要是有愿有行，遇到这些事情，自己没有智慧，佛菩萨加持你，你遇到这些境界现前，得不到佛菩萨加持，你要晓得你愿行不足啊，没有达到这个标准啊。达到这个标准的话，佛菩萨加持啊，你会解答的很圆满啊。解答之后啊，你会想，我怎么会有这个智慧啊，你得很怀疑啊，是这为什么会答得这么好？佛菩萨加持的啊。所以在佛法里对这个法愿呢非常非常重视啊，所以你才能处处实现啊。这也是修行啊，这也是行啊。常常得佛菩萨加持，你开智慧就快了。可是记住，真正得佛菩萨加持，你的心地决定是清净的。如果心地不清净，还有妄想，还有执着，还有分别，你这个愿力也很强，也有人加持。谁加持呢？妖魔鬼怪，也会叫你很有智慧，很有辩才，
妖魔鬼怪加持，啊，什么原因呢？因为你心邪，妖魔鬼怪心邪，啊，邪与邪感应呐，啊，他加持你啊，你也能言善道啊，你也能够迷惑人心啊。啊，那个这个道力差一点点的都会被你破坏掉啊，那个造作的罪业就大了啊。现前你也许得一点名利啊，得一点好处，后果都在地狱，这是我们要想的。我们的佛力加持决定是心地清净啊，纵然智慧开了，佛智现前了，心地还是清净不染啊。这个我们要细心观察。你看多少修行人啊，最初这个心的确是向道啊，是善心的，可是智慧佛报一现前，多少人变质了啊！智慧现前，辩才无碍，就变得功高我慢啊，瞧不起人，自以为是，福报一现前，迷于五欲六尘，贪图享受，于是这个时候啊，就是智慧福报现前呢，他道业了，衰了，烦恼增长，贪嗔痴慢。天天增长啊，后果都到三途去了啊。这我们在历史上自古至今呢，看到多少出家人是这样堕落的，我们不能不谨慎啊。怎样才能保得住呢？最好一生守住最简单的一个生活方式。佛教导我们以苦为师啊，不要过这个好的生活，希望生活都能够苦一点，这个好啊。这有同学来告诉我了，这个地方的生活太好了啊，你看吃的东西供养的东西太多了啊，太好了，这个怎么办呢？很好办，你不吃就好了吧啊，人家供养那么多好吃的东西给别人吃嘛，那不吃就好了吧啊，你在那么多供品面前练功夫啊，练什么？练不动心，不起贪心，练功夫啊，没什么不好呢。啊，这个东西摆在面前也诱惑，这个也想尝一点，那个想吃一点，你就完了，你就堕落了。啊，我们出家人做个好样子，决定没有贪心。啊，守住我们自己的原则啊，那么这些好吃的东西给在家同修吃啊，让他们生欢喜啊，喜欢到这念佛啊，哎呀，到这念佛是享受啊，那人人都来了吧啊，他们初学佛的人
如果到这念佛这么苦，下次吓得不敢来了，所以一定要让他们很欢喜，觉得这念很好，一切都很自在，吃的喝的都非常丰富，他生欢喜心了，这是佛法里头常讲，特别是在末法时期，我们今天是第一个道场啊，诸位要记住啊，第一个念佛堂啊，佛教给我们，先以欲钩牵，后令入佛智啊，所以好吃好玩的东西多放一点，诱惑他们大家来，慢慢的呢，他看到哎，你们出家人心都这么定，都不受诱惑，他也逐渐来学习了，但是这个好的东西还是要天天陈列，为什么？天天有新来的人，对他们有吸引力，这是大乘佛法的善巧方便吧，戒淫众生嘛，所以不可以少啊，多多益善吧，是吧？所以这样，这是普现微光啊，我们要晓得啊，就落实在我们自己份上，我们要怎样去做啊？处处展现出戒定慧，虽展现出戒定慧，又是无心的啊，要有意做出来的时候，那就人家会看得出来，做作的不是真的。是假的，装出来的，自自然然的流露，不知不觉，这就好啊！这个时代众生非常非常复杂，别说别古时候，比半个世纪以前就不晓得要复杂多少倍呀！诸佛菩萨。应以什么身得度，他就现什么身，我们也要学我们面对着不同根性的众生，应当用什么方法帮助他，我们就用什么方法，不是一成不变的，对假用的方式不适合对一，对义用的方式未见得适合于病，我们也要去这个了解要能够观机随机应变一个目标一定是令一切众生生欢喜心，帮助他觉悟，这一个目标是决定不变的，手段方法那是无量无边，决定是帮助他破迷开悟，离苦得乐，帮助他认识净土，帮助他欢喜念佛求生净土，这就是菩萨心所以菩萨教化众生没有定法了幕后这一阵侯音遍海诸水神，侯音是救护一切众生之音，是说法之音，是归过劝善之音，侯音是大音遍海，这个海在此地是比喻虚空法界，净虚空遍法界，这个音里面第一殊胜之音
是弥陀名号，六字洪名，确确实实是遍虚空法界，没有一尊佛不宣扬啊，没有一尊佛不念佛啊，一切诸佛如来都念阿弥陀佛了，你才晓得念阿弥陀佛是多吉祥啊！我们念佛堂念着阿弥陀佛与虚空法界啊，一切诸佛菩萨念阿弥陀佛啊，这个音波相集合啊，所以我们念佛堂里每一个人念阿弥陀佛的音声都是尽虚空变法界啊，你念佛一切诸佛生欢喜心啊，所以你欢喜吗？你凭什么欢喜啊？是因为一切诸佛都生欢喜，你当然欢喜了，那是感应嘛，是感应道交嘛，啊，就这么回事情。那么其次才是讲经说法啊，诸位要晓得，讲经说法是为什么？还不是为劝大家念佛啊。那诸位进入念佛堂，那个法还要不要讲了？不要讲了，没得讲了。啊，再讲的时候废话一大堆呀、啊，啊，还需要讲吗？啊，在念佛堂念的是不错了，还不能死心塌地。啊，为什么呢？外面亲亲有境界现前呢，心做不了主了，又被外面动摇了，在这个状况之下呢，这经还是不能不讲啊。如果诸位在念佛堂信心坚定，金刚经上讲的信心不逆，那就不需要讲经，也不需要听经啊，信心不逆不需要了，你已经成就了戒定慧三学的成就。如果信心还不清净，还有疑惑，这个自己要清楚，要明了，自己要清楚。还有疑，还会受外面境界动摇，那就一定要听经。一定呢要研究啊，至于研究教理，那是疑惑重的啊。研究的目的是帮助大家了断疑生信啊，目的在此地啊。如果疑惑并不太严重，很快就能回头听经就可以了，不必深入去研究啊。能够每一天听经，就能够稳住自己的心情，不被外面的动摇，这就好啊。所以我们必须要明了这些事实真相啊，发心出来讲经说法弘法利生，就是到外面去招生啊，到外面去劝导啊，劝大家进念佛堂啊，啊，就干的是这么一个工作啊。啊，所以我以前跟诸位详细说过，在念佛堂临众修行的这些法师，这是内护啊，在念佛堂里面照顾大家，
讲经说法是外护，念佛堂之外去招生，去找大家来念佛，啊，是外护。这个功德是相等的，决定不是说讲经法师的功德很大，啊，念佛堂这个法师不会讲经，只会念一句阿弥陀佛，啊，好像我们就轻看他了，小看他了，这错误啊！啊，那很大的错误啊！啊，决定是平等的。真正通达教理的法师，对于念佛堂、禅堂里面这些临众的法师们，决定尊重，啊，决定不会有轻慢的念头。为什么？他懂得道理。啊，如果有轻慢心，他不明教理，不懂佛法。懂佛法不是这个态度啊！那么实实在在讲，啊，真正要是把这个弘法的工作做好，啊，你能够讲的让人相信，讲的叫人欢喜，愿意到你念佛堂来念佛。讲经的人也要有一点功夫啊，没功夫做不到啊。功夫从哪里做的？念佛堂出来的。所以如果能在念佛堂念上3年到5年，古时候一般的标准呢是5年，先在念佛堂念5年，然后再学讲经，或者是呢，先在禅堂里面，啊，参学5年，然后再去学教。古人是这个方式，啊，这是先把你的心定下来，啊，这个5年的时间呢，是修清净心的。在佛法里面讲呢，是培养根本智，啊，《般若经》上所说的“般若无知”，啊，无知就是根本智，啊，或是禅堂，或是念佛堂，啊，5年的时间呢，是培养你无知，啊，无知就是清净心。5年之后就学教呢，学教是无所不知，啊，你读经你听讲会开悟啊，啊，那就无所不知了。假如你的心不清净，妄念纷飞，烦恼忧虑牵挂很多，你学教你学上300年你都不会开悟啊。不开悟，说老实话，你讲不出东西来，你准备的再丰富都是别人。不是自信里面流露出来的，你是从外面呢拼拼凑凑的搞一个拼盘出来啊，不是从自信里面流露出来的，那个不一样啊。诸佛如来教导弟子们，都是希望大家真正开悟，
明心见性，展开经卷都从自信里面流出来，这是如来对我们弟子们的期望啊，我们不能够辜负，一定要认真修学，儒教修行。那么侯音遍海，这是成就无比殊胜究竟圆满的成就，真正是普度一切众生这说的最前进的就是念佛堂念佛堂里面是九法界众生平等得度等觉菩萨进入这个里面也是一句阿弥陀佛悟道众生进入这个念佛堂也是一句阿弥陀佛平等的法门平等的得度平等的成就这是不可思议的所以古人说这个法门说作五尘其身报土其是平等的意思一起都生十宝庄严土这五尘这差别很大了菩萨声闻缘觉人天这五尘五尘一起都生十宝庄严土所以这个法门不可思议再看下面这一句总结如是等而为上首其数无量这一句不必解释了跟前面讲法是一样的意思也一样说明主水神呢在法会里面数量啊也是无量无边的那么探得这一句话里面的意思很丰富常请救护一切众生而为利益那么我们在今天读这一句经文我们的感触啊比平时更多因为在先前可以说在这个世界上许许多多的地区正遇到水灾主水神这里面就有救济淹在水里面这些苦难众生整溺这是救所以先前这个社会上发起救灾的运动我们捐出自己辛苦赚得来的金钱这是救济我给同学们说了我们在念佛堂里面金钱专念阿弥陀佛也是为了救灾这个念佛能救得了灾吗道理在前面都跟诸位说过
确确实实会起作用。你懂道理很好，不懂道理只要真诚恳切也起作用。所以光明道理的只要恳切以真诚心就行，就有感应。明白道理的人当然不疑惑了，断除一切疑惑，你的心是清净的，你念佛也会有感应。疾苦啊，这叫祸。他们现在在危难当中，我们要去帮助他，这叫祸啊。那么这是从先前的这个水灾方面呢，我们有这样的感触。而在佛法当中，表法的意思就更深了。我们落在水里面，什么是水呢？贪爱是水啊。